个天什么意思啊？是要把蛋贴在哪里呢？会先煎后蒸。老板，我们做好了。我也煎出完美的生煎包。但是你的速度有点太慢了。我们尝试胡椒饼就是贴着烤的、啊，你们会早呢。就是你们刚刚包的，而且还有布料的。我们做的真的好丑。公共电视《神厨赛恩师》厨艺科学强力推荐，跟我一起去练功吧！